主播下得过职业选手吗？这问题问的，我帮你反过来说吧。哦，你应该这么问，你应该问有没有职业选手下得过主播的啊？这么问我觉得比较合理。再评一个。神医的意思就是比九杠一，比九级高一些。哎呦呦呦呦呦呦，这可咋整？也碰上个神。好难办。凶多吉少，凶多吉少。双击过河，老变化，吃足我就抛二进四，是一路比较激烈的变化。二平三，兵七平六，象五进三，应该是这么个棋。兵七平八也是象五三，是象在马三那儿吃兵啊。应该是这么走吧。炮九平八打车，我就象三进五。我也觉得对面可能是软件，一般人不会下这种棋的，太激烈，很难把握啊。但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还要想呢？这个是套路啊，这个之前直接。
在比赛里出现过，很多年前了，大概20年以前吧。再往后，哎呦，这不应该是臭棋啊，感觉。我感觉对面棋一般啊，好九进三，感觉这黑的厉害啊。我先补个象，蛮舒服的。马七进八是不是早点儿？你中路没补齐，人家打龙兵、车师退一都是齐。马七进八也行，有个打底象，车师平三，我再马八进六，是吧？但是好像不杀人啊，车四平三，你马八进六他吃炮，你马六进四他打中兵带将的，如果是人的话，这棋肯定把握不住，那人怎么下到一杠神的呢？很奇怪啊。下到神的就专业的也就那么。应该不超过5个人吧？对，补完象就可以马七进八了啊。那超时？我操！啊，车七退一，马七进八，他车四平三，暂时突破不了他的防线啊。那可以考虑车二平四了。卒七平六，他飞边象啊，他现在还是飞象，感觉现在走什么呢？稳健点儿，车四进五，他车七进二也没用，车四进八点住他下底炮，那就搏杀起来了，先车八进八吧。车八进四，车八进八啊，这两步。卒七平六，怎么用？卒七平六，车八进八，他进车点五，炮。稳的，均衡一点吧，还是车八进四比较好啊。车八进八好像凶猛有余啊，但是人家车四进二，在车四平三之后变化有些复杂。车八进四这样攻守兼备，我觉得也照应一下右翼啊，打中兵，操，这人肯定不简单啊。踩着吃了，这应该是软件，这没跑。这个棋应该有的下啊。
马上进四，他炮口退二啊。第八平五，他打边兵。没点儿了，不知道该怎么走了。那先走一步，踩着它吃象，我也没想好走什么啊。我下不过他啊，这个人太厉害。点车，他点我。也对他有所威胁吧，让。肯定是软件啦，这不用想。现在就看他后续子弟倒是投入不上来啊，就看他这个双狙炮能不能杀住。也不容易啊。陷入思考。车四平八，这步棋跟我考，方向差不多啊。士中兵他车七平三，操，太高了吧。士中兵，他可能沉底炮先将一军，我下象，他有可能走象三进五吧，搞不清啊。那不吃中兵我走啥呢？没有棋走，出将底下给我点死了快，炮七平九的炮一平五。输了也只能吃了。估计是陈底江。回象他车八平三了啊，这可能是不行了，这棋输了。杀不过他。
这样输了，退炮你就对他底线没攻势了。退象了，车8平3了，就输了。只这些个变化熟悉，还装？我操！他受不了了。你也太熟悉了，只对这个变化熟悉了。是，你这理由找的挺好。受不了了，别装了，赢就赢了。下棋只用一招啊，只用这一招，其他招都不会。关键就没有这种事儿，还只对一招熟悉。怎么只对一招熟悉？就是对方走什么你都能赢。输了，不会了，不会走了。来吗？他估计不搞。我还没，我想接着喷他啊。我看看你只会一招，用别的招你行不行？算了，接棋评测吧，还是7-1，有时候也不一定好对付。接棋这个，对方狗屎。